生儿子你能高兴两天，出生那天和结婚那天，剩下的日子你天天不高兴。生女儿你有两天不高兴，出生那天和结婚那天，剩下的日子你天天高兴。生个儿子爸爸高兴，爷爷说哭的日子还在后头。爸爸问爷爷你咋知道，爷爷说我哭过。生个儿子等于生个第一人，长大后再带回一个仇人。生个女儿等于生个亲人，长大后再带回一个仆人。住女儿家的老人他扬眉吐气，住儿子家的老人他吞声忍气。生个儿子爹妈愁，生个女儿住高楼。生儿子是赔钱的，生女儿是赚钱的。重男轻女是脑子有问题的。外区免费视频群社区，右上角点击搜索，再点击公众号，输入外区，关注外区后进内部群。